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草泥捏汉堡，今天为大家带来搞笑脑洞美漫《飞出来》第4季第9集。这集主要讲返老还童的故事。一大早，一只名为帕祖祖的怪兽破墙而逃。面对帕祖祖的不辞而别，教授心痛不已。按公立读完大学，你就这样回报我吗？怒上心头的教授决定开飞船去堵截他。注释：帕祖祖是亚述和巴比伦神话中的邪神，但也帮人驱逐瘟疫和厄运。注释完毕。面对一个超高龄驾驶者，大家立刻用最大化程度系好自己的安全带。由于教授的缓慢老年驾驶，太空发生了严重堵车。又因为教授年老眼花，飞船前置灯超光束也将路牌和空间站销毁。不一会儿，飞船来到了佛罗里达。众人疑惑不解：我们不找你的怪兽了吗？啥子怪兽？此时的教授老年痴呆发作，已经记不得帕祖祖了。他来到这里只是为了吃一个早餐，悼念一下逝去的老友。教授摆了一个优雅的姿势，从裤子里掏出了一个核动力假牙，果然不出所料，把餐厅搞得一团糟。回到公司的众人一致认为教授年老体衰，再不做点什么，公司不出3日就有可能爆炸。小伙伴们好言相劝，希望教授能重返青春，向上天再借他个500年。艾米一看时机成熟，连忙安利年轻态是目前最流行的一种 SPA 疗法，用的是应季鲨鱼的软骨灌肠剂。教授却认为如今年老的模样更适合自己，众人只好强行抬走教授，来到美容院。美容师先给教授打了一针肉毒杆菌，肉毒素可以除皱拉皮，一针下去效果立竿见影，教授的老脸紧邦邦。章鱼按摩师更是为教授来了一套脱皮疗法，宛若一坨坨史莱姆。美容师眼看不能毁了自家招牌，决定使用终极治疗方案，一个滚烫浇油中的全生浴，也叫返老还童水。教授一边嘟囔着年老的好处，身体却很诚实。为了让教授快速变年轻，班德加大力度，对池子不断抽泵，导致地面发生坍塌，所有人都掉到了池子中。重回池边的教授抹了把脸，众人惊呼：168岁的教授真的回到了53岁的模样。可其他人也都回到了小时候的样子。约翰高呼万岁，可这样带来的结果是公司瞬间变成了幼儿园。莉拉感叹，这正是回家看望父母的好机会。当他还是孤儿的时候，就希望能在父母身边欢度童年。如今重回年少，莉拉如愿回到下水道。妈妈表示，如果你能忍受你老爸，那就欢迎回家，我们会尽量尊重你的自由。但莉拉不想这样，她想要的是真正的小孩体验，比如做作业、干家务。看她如此渴望，爸爸答应会成为最严格的父亲。不过在此之前，我们先来干一杯吧。不行，我还没有成年呢。哦，好吧。王室农场，艾米母亲对小艾米很不满意，因为这样的话，她就没有机会抱到小外孙了。艾米父亲安慰道：别担心，也许他长不大，可他长得圆了。与此同时，教授正在想办法让大家恢复原样。如今的他不再便秘，3个小时就要正常上一次厕所，养老金也被取消了。班德受够他的唠叨，决定离家出走。教授表示：好啊，我们在那边，只有你走了，我们才知道会不会想你。我再也不闹了。另一边，少年弗莱来到下水道接少女莉拉去约会。莉拉老爸很开明，你们俩想玩多久就玩多久，半夜回家小声点，别吵醒了我们。莉拉却很不满意，这并不是他想要的严父形象。而莉拉虽然表面想当小孩子，却依旧有一颗成年人的心。他果断和朋友举行赛车比赛，并在比赛上获得第1名。可由于手太短，够不着刹车，摧毁了地下世界的高中学校，被老师关了禁闭。另一边，教授已经找到让大家恢复原样的方法。虽然年轻态焦油饱和改变了时间的特种合金元素，使得大家返老还童，不过教授发明了一种嗜油菌，能立马清除焦油。弗莱赶紧把这一消息告诉莉拉，但莉拉并不想恢复原样，她在父母身边重新长大，弥补年少的遗憾。为此，她宁愿放弃工作，放弃原来的生活。弗莱很难过，但表示重新长大后会来探望莉拉。所有人进入喷菌室接受治疗，但随着可控感染程序启动，大家不仅没有恢复原样，反倒变得更小了。教授也从之前的53岁变成了37岁，甚至还在变年轻。原来嗜油菌贪吃焦油，在每个人的身体里到处散播特种合金元素，这使得大家每分每秒都在变得更加幼小，直至遭遇比死亡还要可怕的命运，最终死掉。约翰重新回到寄生鳗鱼的形态，一直在吸教授的血液。为了阻止时光一直倒流，教授需要一个保姆，因为变成小屁孩的众人实在太吵，因此教授把他们送到了莉拉家。就在莉拉给大家讲故事时，他在书上看见了年迈之泉。尽管它只是一个传说，但教授还是打算一试。就像曾经的牙仙也是个神话传说，但人家现在已经是 FBI 的头儿了。眼看时光仍在倒流，教授变成摇滚乐小伙，众人即刻出发前往年迈之泉。除了莉拉，其余的人再次变小，教授变成了少年，剩余5个人变成婴儿。紧接着，一行人来到目的地，一颗老得掉渣的太阳。他们在上面真的找到了年迈之泉，但由于年迈之泉的能量太大，他们不能在里面待太久，否则便会如同约翰的弟弟一样直接衰老致死。
至于约翰为什么会有弟弟，因为他回到了兄弟姐妹在他身上发芽的阶段。不仅如此，大家也回到了胎儿时期，班德更是变成了一盘设计图光碟。时间已经刻不容缓，教授立刻带着众人进入年迈之泉，并叫莉拉可以回家了。谁知一时失手，被漩涡带到了池子中央，上不了岸。幸亏莉拉没有离开，为了伙伴，他决定放弃失而复得的童年生活，毅然跳进年迈之泉，把大家救了上来。正当他们因为恢复原样而高兴的时候，教授却还在年迈之泉里挣扎。他自知获救无望，用尽最后一口气吼出：“受人永不为奴。”说完便沉入池底。就在众人一筹莫展之际，怪兽帕祖祖解除隐身飞了出来，将他救起。人兽深情相拥，莉拉也不再怀念童年，觉得现在的生活也很不错，至少还有一群好朋友。为了报答帕祖祖的救命之恩，教授令他重获自由。莉拉欠缺的是年少时的陪伴，教授拥有的是度完一生的豁达。很多人会被年少不可得之物困扰一生，小时候觉得跌宕起伏，阅尽千帆才是人生，浮生若梦，为欢几何。后来的我们才明白，岁月静好，现实安稳，才是全人类的终极梦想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小伙伴别忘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